今天我们来演示 SUP23T 准直径的更换。松开 COBH 锁的3颗螺丝，拔出 COBH 锁，用美纹纸盖住，防止进灰。松开锁紧环，进行准直镜片的更换。注意镜片的凸面朝上。更换完成以后，装回压圈，装回锁紧环，将 COBH 锁装回枪身。注意底部标记点与上方螺丝成一条直线，锁紧螺丝。准直径更换完成。